在委内瑞拉的政治危机中，数万民众要求马杜罗下台。美国周一加大力度向马杜罗施压，打压马杜罗政府赖以生存的国有石油公司。我们将宣布对委内瑞拉国家石油公司实施制裁。这家公司是委内瑞拉国有的垄断石油公司。我们将继续揭露马杜罗及其亲信们的腐败。我们今天的行动将确保他们不会再对委内瑞拉人民趁火打劫。博尔顿呼吁委内瑞拉军队和安全部队接受以和平、民主和符合宪法的方式将权力移交给临时总统瓜伊多。委内瑞拉外长阿雷亚萨似乎感受到国际社会的压力，于周一早些时候向美国提出建议。请记住，前领导人乌戈·查韦斯曾经说过，马杜罗总统也证实过成千上万次，如果有必要与特朗普总统会面，或者有必要与魔鬼会面，才能在我们两国之间建立起和平与尊重的关系，我们会这样做。但我们并不是说特朗普是魔鬼。分析人士表示，石油制裁可能会给马杜罗带来毁灭性的打击。石油制裁无异于是一个核选项，我的意思是，这是美国除了军事力量外最强大的武器。美国一直不愿对委内瑞拉实施石油制裁，因为这两个国家几十年来一直依赖委内瑞拉的原油。塞内，美国之音国务院报道。